这全部唔免10个人客，第10个人客卖等于8个人客，7个人客咯，卖就1900、700、800、100块咯，100块。来这个你啦，赶快7个人客都啦无啊啦，100来。新德公园食袂好会使退钱哦，100块、100块。最后7个人客，最后剩4个客人，新德公园、新竹公园100块，100咯。最后剩3个人客，最后剩2个人客，100咯来，100块。来，确定会剩2个人客，来7个客人1000上来，1000个2个，偷偷晓，要偷偷啊吗？ 1000上来。好，来1000来，我尽量找一个来，偷偷我来1000个来，好，谢谢你。啊，搁几个啊？来个一个，无要紧，偷偷一堆，正好。来边偷偷人客这免花，对阮批话偷偷，偷偷咱无点，咱无卖，开1000落这知影卡哦。 多仔下卡这仔下卡，啊，这个300几块，唔免介绍，介绍这个破价啊！一地、2地、3地就1500呀，4地、5地来，这地来，这地过哩，1000落一地300块钱，这免考虑，唔免花，这个花，来迄箱个摊开来，一个人去要，哦，要1分多少？哦，这2分你不才有食，伤济。啊，再开个无？有啊吗？ 我叫中科好伊啦。好好来，好来，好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伊要坐啦，要中科有法知影卡啊，1000落，2地、3地种中科，4地、5地、6地。 这地过来，1000落，1000块，一地正100块，这地300几块呢？哼，1000落有干袂？1000落，7地总是1000块，1000落，来，这好，弟弟，你的手好像怪怪的呢，你的手是生丑吗？ 你的手有生丑吗，帅哥？你怎么那么帅？听哈，这4月放这个慢慢到日本有一阵也无这，你叫关下柜面开这30支哦。这一种人唔好食阿弥陀佛，卖只只变阿文，这错的。内底咱有咧卖素食，一克咱卖100尔，素食这错1克230哦。这民主啊，冷冻退出来水洗洗，头好开，明来就1个月都会食一下，唔免去经过煮，知无？吼。 2克无你啊，炒饭、炒面啊，煮糜，吼，你甲咱2支啊，这2克啊，这1克230哦，4克920，这4克啊哈，这4克920，4个客人总去，唔免920、900，较紧的4个客人了，300块咯，300块，300咯，有啊吼，来有啊好来，谢谢你，收开，好。 好，后尾食啥？羹啊哦，后尾啊羹啊，这全部2个人客，免1900、700，小卖超过2800，2个人客了。我一日啊招1000啊，只要卖2000，就少要800，卖那2个人客500块咯，200块一个，最后一个人客，最后一个人客，刷没有啊？2个人客全包。来1000上个，谢谢。没有了虾啊吗？要食这样鱼的干。 还要吃虾啊！来，飞机很好，来起来，起来，起来扛的，也好。我讲这伊的干哈，恁钱啊下皮包的那地，我花来要银卖银，加银的啦，银还嘛买袂到，所以我无时间等你。8栋外口可能为了1个2个卖袂啊等你，一定要紧卖，咱袂使耽误别人的时间，知无？哦，这头家有交代，袂使耽误别人的时间，耽误别人的时间就破价啦。 所以咱袂使破价哦，你若伤过万，啊就煞，后就破咱个买安尼倒啊，因为咱袂使耽误别人的时间啊。这只8块，大卖场就有啊，咱交哦这93块，伊卖119块。这特价是一只伊卖偌济，伊卖100尔哦，特价吼，较紧的哈。卖就300、500，一个人去，唔好买2份，因为2份你食袂完。海产的物件你要空暗看出买规堆无路用，食完搁买，食完搁买。 安尼食青食甜啦，200块你推袂完啊来，
200块一只、2只200外，3只来4只，一只450块倒来。200这样死咸会使退钱哦，这袂死咸哈，200块来这4只来，200了200块做一遍啦哈，动作快点来，200了来200块4只哦，2只来3只来，200块这只给你啦，安尼紧啦，落落，哎，200了200块，200块一只450块，这免经过大脑考虑哈。徛哇，遮尔远哦，手无摘掉，收到遐歹势吼。来200块来赶过来，这下冰箱的冷冻，这一顿咱食袂完，一顿你无法度食。用这个规只拢准部位哈，200块200块200，来线无关掉，谁没有拿到？来最后剩2个人客尔，好无？后壁好无？后面后壁，吼，200块，来迄箱过来。无走，今个礼拜日也无开加来啊。会走啦哈，会走哈。来500块谁拿的？来，谢谢你。啊，300下手倒啊吼，300下手拢免下皮包，确定啊钱拢会搁对遮来。200了，搁少2个好无？200块做一遍，啊无你那个等哦嘿，一只450块。哦，这下冰箱这一顿你食袂用，真诶袂使搁来面的，你那面想咸南面寿司，就先甜呀吼。200块。这4只，200了，来最后佫一个人客，最后再一位客人，来最后佫招一个，200块后壁好无？200了，200块拢总有啊吗？都有了哦，有好来收起来，谢谢。来，要食啥？这吼，哈？虾饼遐好啦，一两虾饼来，一两虾饼拢无啊，一两虾饼5箱够无？啊，谢谢你，后壁够无？无啊吼。拢无啊，一两啥物件5箱俩拢无啊吼！我叫伊20箱来讲袂使，袂安尼袂使20箱摕5箱哦，你袂倒啊？会使卖5箱俩，啊无啊，最后剩遮俩。要食我来讲哈，3个人去等人，第4人去你免等人，拢总无啊。这食面下冰箱咧，都囡仔有骨甲真好食，无骨甲也好死。然后饲唔免笑，饲囝义务不然应该有哦，搞只叫做 A 量虾饼，但是里面保证你吃不到 A 量星星跟太阳，它就挂在天上。一碟煎肉8站，2碟煎肉包，这内底有2碟哦。那我上什么泰式酱料哈？加来2碟、4碟、6碟、8碟，煎肉600，200咯，200块200块，最后剩2个人客尔无啊？最后剩一个200块刷，没有了，卖收啊，无啊嘿，没有了哈，无啊，哎，这1秒钟卖无就算笑死人啦。来500块上的，500块谁拿的？谢谢。啊300下手倒好吼，300免下皮包啊，看咱300拢会搁对遮来。啊嘛，你嘛是个金我，我惊你袂付啊！虾啊上点的，虾啊上点的，虾子谁点的后壁有咧包虾有无吼？来虾啊上点的，想要食虾啊牙手，想要食虾啊，多你要食1个2个要食啦，这边遮无人吼，这边遮无嘛。恁讲芳一盘当然好唔好？敢会伤济？伤济啦吼，卖吗？啊，拢卖你好唔好？13500。你买这对买创啊？伤济啦，吼！我毋是唔敢卖你俗，毋是哦，你买当然无效。恁祖妈看咧平地死，也伤济啦。海产的物件，你唔好看俗，爱买几大堆哦。食完搁买，食完搁买，知无？啊，咱一日包2工，而且摆到到礼拜，出的时间这个拢会食，即摆连续假期拢会食。出的时间咱拢伫 FV 啊，QR code 一个 FV 6点半，咱来线顶单转去无恁听。哦，我本身单音乐的。单转就无去听，啊7点开始拍的，啊我咧单唱的时恁拢会使点歌，点啥物歌无要紧哦。你是我线顶的朋友，请举手。哦 ，LV 的朋友1个、2个，啊佮有无？咱2个尔吗？来，一个人去送1包。哦，这政府规定的啊。来，啊佮举手，这个啥物人？啊举手咧对啦，你好，啊你是毋是我 LV 的朋友？唔是哦，唔是你个举手举到遮欢喜，是啊，无要紧举手那算运动啊。这种虾啊吼，这种是红卡的，这小卖无咧卖哦，小卖卖饲的迄那真好食。啊，你买无到你唔好伤心啊，唔好失志啊哈。买无到咱内底遐买饲的那袂歹，全世界哦，饲水产咱台湾人第1名的，全世界水果上好食的那伫台湾，防疫全世界上介好的那咱台湾，这事实的代志吼。上界民主的嘛是咱台湾，哦，咱台湾虽然这个土地足细地，不过讲
创下世界纪录哦，全世界纪录拢有吼。啊，因为都无法度受大陆的打压，这吼，这是红卡的啊。这种虾啊哦，你也开20秒钟爱死哦。你去送去中间，送去高医，送去义大，拢共款袂活。你若 CPR 本来爱死，为什么？因为离开海底，下个水压伊就爱死啊。这人无法度饲啊，这送饲的这马祖无甲上帝饲的，这人无法度饲哦，这大只的虾哦。这小卖假设伊若在卖，这3500至4000，8%超过3500，这全部5个人客，好无5个客人啊，唔免5个人客，这全部3个人客咯，一个唔免招1000。一啊就1000都卖3000，小小卖500至1000，啊上个几百块你唔免来遮花呀，一边俗就要上1倍以上啦吓，全部同款，3个人客1000唔免，500咯，500块3个人客了，几盘3个了，一个来，2个来，迄盘过来，3个来这盘过你，这盘啦3个人客，好，谢谢。来一盘3个人客，2盘6个人客，全包。来，迄只6个，迄只6个，来这讲完好后，讲完上的，好，谢谢你。新的讲完上的，新竹讲完边仔来，讲完上的，讲完后壁，来。没有，他等下会拿到汤。讲完，新的讲完哦，这真好食哦。讲完，鱼卵。这鱼卵春吃了，1条、2条、3条来，4条就550，5条6条，来这6条，2、4、6、7，啊7条了，总计500了啦，1条几十块也无啊啦，安尼紧啊。来500块咯，鱼卵，最后一人给500块咯，500块，鱼卵500块，1条剩几十块啊？500块，500块500块有啊，有个收起后，500块问你上你开500，咁我这2条去送你啦。总球那500了，变袂落啦吼。好来好，谢谢收来。好啦，要食啥？好，飞机丸哦好，飞机丸起来，这做赤章。赤章要才开1000多，对面话你的手咧疼哦，了解？1000多，这只个手咧疼，啊这只个哩。安尼哦，烤到到尾个抬。啊，哎呀，这掉的。哦。啊，佮无替你煮。你好，来啊，这只个你好唔好？伤济袂？袂啦吼。1000了，最后一个，这了钱哦。最后一位，一只2只来，3只，这只个你4只来，1000了，1000块，1000块了。来，啊，无你开1000好无？啊，这2只拢佮送你。哦，这朋友钓的，全部攞你，这全部2600几个本钱呢。冰袂落啊！啊若袂你800敢冰会落？全部800冰会落，1000冰袂落啦吼！安尼就对啊，这人客都，对不对？我3款南咯，啊这新式都趣味倒啊，唔是一定爱买偌济吼。来，哎，无要紧嘿，啊冰搁着看，啊冰免钱哦哈。来，香鱼吗？迄袂使来抬好几只蛋条卖食。迄香鱼全世界无人咧抬吼，香鱼2种煮法，就是煎甲烘尔，无方法。煎甲烘吼，啊这袂使抬哦，哦这若抬好规只免食。飞机员我爱讲哦，咱的飞机员全部甲一粒袂芳，一定爱摕钱哈。100人去骗7到99个，甲咱的飞机员对骗倒转来。我爱讲，这尔，今日去8栋外海参来发，袂使发到暗哦。3点半钟一定爱全部甲发到完8栋外吼，这全部啦。这全部免招10个，第10个人去卖等你，做第9人去钱，但我无收啊。全部8人去都飞机完，歹势使用我无要紧8人去尔。卖就1000，卖就900、700、800、500、400变300收起，100块等嘞。来，共款8人去做一遍来，全部8个客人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，好来2份好来，后壁搁有吼，100都钱单位啦，后壁搁有，这全部8人去尔，100块、100块。对，这边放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免2份的客偌济？客1000个哦好。来只8人客，来只8人客先捧落，来皮有无？来最后剩1个人客，最后一位。
500以上诶，你买1份吗？来1000个买2份吼。来，最后剩一辆客，最后一位，最后剩一辆客，1000个找800，最后剩一个人客，好来，啊这4个人客吼，香鱼好。香鱼全部3个人客，你有想要食香鱼人客，我就无买无要紧。想要食香鱼的举手，多一个要食尔吼。拢总有啊吗？安全部拢有你，好无？食袂完地方死。好，来，安尼啦，我招2个来到这哈。要食香鱼人客，这全部1000几啦，才袂成本小卖安怎卖？安怎出来卖较1200，较无天龙的卖你1300、1500，全部3个人客，卖就前面就900、700、800、300块咯，300块全部3个人客尔哈，全部3个客人。全部3个人客，我当场客你啦，安尼紧啊哈！哦，后壁咧无用吼，来，安尼分工合作较会紧。哦，被动我咱要安怎画？爱分工合作。这500你就买袂着啊！来，300了，300块，最后去招一个人客好不好？300块，300块。300了，300块边仔遐都贵，300块拢有啊吗？都有了吼，拢有收起后，300块，买无？好，来，进来，对边啊。鲑鱼南丁鲑鱼。鲑鱼来，鲑鱼上店的。一边。这面啊，我来好。鲑鱼上店的。食哦，来多一个要食尔吗？鲑鱼几个要食？来这就偷，哎。来要食鲑鱼，几个要食？这小卖无法度卖这种哦，卖这咱卖甲买，这得300几块啊。咱来买偌济，买出180、125迄种鲑鱼都袂歹啊。这餐厅专用的，这煎落出油，这煎落一地袂出油，赔你100万。这家烘落油就遐低啊！这鲑鱼煎落无出油，袂价值，歹食。小卖你买一地200几块嘛是会出油哦，这地半公斤哦，所以这地一定要300几块吼。要食鲑鱼人客免招2000、3000、1000块咯，1000块这免花，1000咯，就食过就知。这3地都要超1000啊，4地1000你买着，你免甲懵啦。5地你6地你啦，1000咯，一地刷过你，1000块咯。哦，这小卖2000你也懵嘛免懵，1000咯来。这无后剩一箱尔吼，4地1000块也5地，6地这地过你1000咯，1000块。鲑鱼1000咯，鲑鱼1000块。都有了吗？农总话有收起好，谢谢。咱今日无时间打通啊，袂一直甲花旗哦吼。什么呀？免鱼啊，免鱼来。你英哥唔看干嘛？伊只好人讲啦，讲有钱食免，无钱免食什么？要食英哥哦，好，英哥来，英哥好来，来英哥，英哥这尔没有了吼。伊这吼，伊这唔上钓的哦，伊这钓钓会钓，唔过你游袂开。你钓那无路用啊！你钓伊嘛是咧走呀，所以钓加钓的啊！你钓这物件你要安怎一定要人跳到海底用水枪拍，biu， 啵，射着我拖出来。啊，无你若用钓竿钓伊会走入去石头旁啊，伊拢咪伫落高招吼，所以人一定要跳到海底了。这若钓有到救起算好运啊！哦，这只小面头成1000块，无1000嘛800哦。要这样去啊，卖就1000，卖就900、700、800，要只开500了，500块严格，500块，严格要只开500了，500块，500了严格，500块，最后佮招一个好无？最后一个人客严格500了，最后佮招一个人客，最后佮招一个人客，拢总有吗？没来，500了，都有了吗？逆上，我招一个敢好？有没有？500块无你开500，敢好拢总你，全部直接俾你100几块到，好不好？哦，这朋友都是啊，阮咧拍算哦，要招2个人去食，后壁这只要卖2块了啦，啊都无，啊无就规个拢总阮啊500咯，安尼有刷无？哦，啊没有啊哈，你乌白卖一只500块放去溪边嘛卖出去。
来，这种就便宜。以前好人讲有钱食免无钱，免才一只无钱赔你100万哦哈。这种就便宜。以前好人讲有钱食免无钱，免才超过70岁人，一定捌听过。阮过啊，你顶礼拜嫁祖囝带新妇鱼啊，是咱开始好食，伊会甲咱应一句话，啥物话念知？恁免问这，这阮好人在食的，这有钱食免，恁无钱恁免食。就咧讲这个鱼啊，真为啥唔捌听过？因为真免鱼已经有才调饲啊，真已经有法度饲啊。以前乌有法度饲对唔对？拢哈，真乌鱼嘛是有才调饲啊。哦，咱遐都咧饲啊吼。我来讲，这做免鱼，这海免。免鱼种饲的，伊若饲到超过2斤，饲免鱼的见面爱走路。为什么爱走路？你毋知影？超过2斤，等后食饲料啊，知无？等后食饲料，所以伫咧金盘一定要掠开用板刀。这啊，伊啊饲到像这10外斤，一问伊随爱走路，这无人饲的哦。哦，这妈祖婆甲上帝饲的，这野生的，这叫做黄金免免鱼2种，听好，一种叫乌须免、乌免啊，一种叫黄金免，这叫做黄金免。黄金免10只有其中1只，哦，来要食的人给我讲，这你安怎煮拢无要紧，要煎要吹要咸要煮汤水来你煮，你尽量想办法甲煮好歹食，啊这无饲头你装哦，含一支饲都无。日本摆迄个2000几种的上介好的鱼啊，做便宜，一边2加啦，3枪4尾加。5盘喇叭去吃出便宜，甲班做无价，我念的这种好鱼啊吼。你捌食过便宜的，你上去捌食过，你长落要几啊分啊吼？来，吼，今日我你唔通买啊买，你可能变袂落。你唔捌食过便宜的野手，这世人唔捌食过野手，便宜，这辈子没有吃过，你唔捌食过吗？啊，无你个比安尼3、4人唔捌食过，3辈子都没吃过，哟。那小姐3、4人都唔捌食过吼，有人这4人唔捌食过无？免鱼唔捌食过有没有？你拢捌食过吼？怎样？用尽力就好。我来讲吼，这种鱼啊，中块7块的鱼啊，这种鱼啊你若食袂下，你这4人吼，你莫搁食7块的鱼啊，你莫搁食套套啦，也是鲑鱼啦、鳝鱼，你唔免搁食，因为你这样就是那有够歹喙头的歹喙头啊！这全世界上好上贵的鱼啊，上好的鱼啊，你食袂下，你这4人莫搁食鱼啊，你会使食猪肉，吼食牛肉，无要紧，你唔通食鱼啊。这上介贵的鱼啊，上好的鱼啊，你都无够食哈！你这4样你要食啥物鱼啊？小妹无走袂少，小妹卖饲的，饲的敢好食，饲的哪好食？饲的一只斤我拢爱上千啦，吼，免鱼无俗哦吼。啊，这野生的，这得8、9百块，成1000块点开落，那我开袂落呢。那白白这地甲套套下做的，你无可能买这，介绍伊来开出来，你袂买这哦，你会买套套。为什么？第一点套套你捌食过。第二点，免鱼足贵，你唔捌食过，所以你袂食这啊，你会食套套，对无？很正常的逻辑啊！我来讲，我当作红豆饼卖，我甲卖比套套较俗啊，恁这4人，互恁试食，这地真爱8、9百块，你较讨地，你敢有煎的倒啊啦？啊，无豆油半珍珠啊，这2地较讲是会收你2000外啦。这也成这样饲的一地我赔你1000万，饲的无走，饲到这10几斤无才调啦。伊若饲到2斤，伊就爱走路啊，佮10外斤。我讲。